离开那儿，万一他醒了呢？我白酒掺的多，且睡呢，就是睡醒了没俩钟头也醒不过神来，而且吧，把屋里那个带刃的东西全扔楼下去了，葛玲连鞋垫裤腰带都给收缴了。我们在门外啊还布置了居委会的游动哨，跟两会期间的密度差不多，我们没敢动他桌上那两瓶酒，敌杀死，怕把他的道堵死了，他再没招了。可是，哎，他就是。可是问题在这儿呢，你搁到他身上就能够得着的地方，那也挺危险的。就是啊，这李东宝啊，他都做手脚了，他把药水倒出来，灌上酒。哦。他要是再喝，还得接着睡。那他一喝，他不就知道上当了？谁知道这下子什么味儿啊？谁喝过呀？就。我们回来是让大伙儿赶紧出出主意，我们待会儿就翻回去。对，这个孩子咱们一定得救，不能眼睁睁的看他走到绝路上去。哎，咱们大家集思广益，看看有什么良策。嗯，甭看我脖子都僵了。昨晚上他酒量要大点，我就躺那儿。哎，咱们要不然把这老师找来安慰安慰他。哎，不行不行，人家夫人去告咱们，咱们吃得消。他要真想死啊，你拦得住他今天，拦不住明天，得想个办法啊，转移他的情感。哎，这是有门。哎，如果他要爱上了别人啊，肯定他就不死。嗯，可是到哪儿去找这么个人呢？时间又这么紧。哎，要不然我试试。哎，救人嘛。行了，我媳妇那天我就这么救的。那不行，你是已婚的了，那刘小红还是摆脱不了第三者的心理压力。对，应该找个未婚的。对，万一他真爱上了，那得对刘小红负责任呢。就是嘛。那咱们编辑部没结婚的就俩人，一葛玲一李东宝。哎，我不合适啊，我是女的。嗯，李东宝责无旁贷，而且这也是你的强项。我嗯，我心里已经有人了。哎，你主要的任务就是把他从感情的死胡同里引出来，嗯，把他的思想打开，不一定非得有什么结果嘛。可是他万一要是爱上我了呢？你就不担心？我挺担心的。你放心吧，我尽量守身如玉。我担心的是刘小红瞧不上你。哦，救人要紧。东宝同志，你就把它当成组织上交给你的一个艰巨的任务去完成吧。哎，哎，东宝，要是小红真看上了你啊，那也算是组织上帮着你解决了一个一直悬而未决的个人问题，省得你整天闹腾。哎，那要是这样，葛玲你就不用跟我去了，省得让小红看见说我三心二意。太好了，行。嗨，你昨天晚上趴在桌子上睡觉像个死猪似的，刘小红吐了三次都是我接的。哎，我还累呢。嗯，我约了一个作者到咱们编辑部来谈这个稿，你帮我接待一下得了啊。什么标题啊？布拉格之春与捷克和斯洛伐克，你告诉他别超过1500字啊。嗯，是不是？郝宇，嗯，你帮我出出主意啊，怎么着能吸引一个这心已经属于别人的女孩子，相当于麻将里的截胡。哎，东宝啊，我送你20个字，想听吗？群策群力，搁这说。公书莫畏难，登山莫畏艰，明知有险阻，苦战能过关。拿出你的小本记下来，永远勉励自己。对你吧，用这20个字还比较合适，对刘小红不行，得用比较温馨的招，让他觉得一边是拒人千里之外的高僧，一边呢是见面就熟得像春天般温暖的李僧，一边是以不变应万变才高至深的老师，一边是以万变应不变诡计多端的编辑，都是人精。东宝，你这意思我明白了。嗯，你是想啊趁刘小红举棋不定的时候让他分心，对不对？完了以后呢
等到他再想死的时候，心眼已经活泛了。高方我没见过啊，但是我估计要从风姿绰绰这点来说，你处于劣势。但是你也有优势。是吗？你看呢，他如果能跟高桑结合固然好，但是他的幸福呢得建立在高桑媳妇的痛苦之上。对，欠人情的滋味不好受。嗯，如果要能跟你李桑呢，尽管不尽人意，但心理压力小啊。哎，反过来你还欠他一份情。我怎么就不能让他觉得如获至宝呢？坦率地说，你属于那种啊让人觉得不忍心丢了的那种。哎，于德利分析的有道理，这人呐、啊、需要被人关心，可有时候还特愿意关心别人。对，你得想办法啊让他对你啊动动恻隐之心。哎，用什么方法才能打动他呢？一个自个儿都不想活了的人死。哎，李东宝，你的死肯定能打动刘小红。哎，没错，我看出来了，你们吧是勾结好了，把我往火坑里推。跟你们说，为工作坏各把肾啊，我能活出去，把整条命搭上我不干。哎，你们谁出了主意，你们谁干？我是不死，我至今单身，这么死了，我咽不下这口气。哎，我一直心还存侥幸。以为你啊虽然一身的毛病，但是在帮助别人的时候还能是一个舍生忘死的大丈夫，这一动真格的才能看出你患得患失的本性。你甭将我，我早晚得被你害了。瞧把你吓的，还真让你死啊，你舍得吗？哎，我就知道是苦肉计。这于德利吧，他出于嫉妒害我吧，他还能理解，你怎么也盼我死呢？这么多年不白等了？哎，东宝，说真的，你现在啊必须把葛林从心里抹掉，把所有注意力都集中在刘小红的身上。没错，你可不能脚踩两只船。知道全心全意的含义吗？都90年代了，我怎么又赶上包办婚姻了？咱俩只能当情人了，彼此无限的怀念，万不得已时偷偷摸摸的约会。哎，葛林，你说东宝怎么个装死法？那两瓶敌杀子不是换成酒了吗？东宝，你就当着刘小红的面，你把它喝了。哎，刘小红家附近的医院是什么呀？304医院吧。哎，你服毒以后，刘小红肯定给你送到那医院里。咱们呀、啊，提前给那医院急诊室打好招呼，顶多给李东宝洗几次胃。我估计着刘小红肯定陪着他到医院，照顾他。嗯嗯。并且呢被他这种自杀行为深深的打动了。嘿嘿，东宝，我说了你听着没有？我听着呢，我就觉得我特不幸。哎，死法有了，那死因呢？总不能平白无故的。一见钟情，殊途同归，怎么样？怎么也得铺垫一下，横不能一见面我爱你完了以后就复读自杀。你甭老神了啊！死之前我且得跟他煽情了。得，要不然这么着吧，今晚上你啊约刘小红上京京餐厅吃晚饭。嗯，我找几个人啊化妆成小流氓，去找刘小红寻衅。你呢当时就义愤填膺，对不对？完了呢，我们把你暴打一顿，邪恶暂时战胜一次正义，把你打得鼻青脸肿，你再去自杀。那不有同命相连的效果吗？不会真打坏了吧？你倒真心疼他。有你这句话，这顿打我挨了。不是真打，我有一朋友在电影厂工作，他们那儿有那冰糖做的酒瓶子，我拿那酒瓶子就打你脑袋，还有那个塑料做的那小雪包，嗯，我给你放在嘴里头，嗯，我冲你那么一挥拳头，嗯，你就把它咬破了。行，那就这么定了。哎，那我得赶紧去了啊。哎，走吧。嗯，哎，喝毒药的时候闻一闻啊，别傻喝。走了。
点慢点，你还是行我前头。嗯，你又来了。漱完口，吃俩桃啊，蜜桃解酒。你们是不是特得意，觉得自己办了件好事，是吗？我们也是一不留神又俗了，其本意是想置肉网文来着，可还是动了凡心想拉谁一把。你用不着觉得自己做错了什么。我错了。我确实错。我觉得咱们之间有一种质的区别，我再机灵也是一人。怎么，我不是人吗？不全是。你可以走了。你是精，人精，这是生死于度外的人精。我不喜欢喜剧。我知道，从你梳理头发的时候，我就感觉你有一种少年老成的眼神。当你对着镜子啊，用冷眼审视那张端庄的杯沿时，完全不同于你这个年龄的女孩在镜子面前所表现出来的那种搔首弄姿。你只是就是随便梳理一下头，如果在略施，说实话，我不善于赞扬别人，所以我只能用白描的办法描绘呈现在我面前的美好的事物。何况众所周知，技艺再精湛的画家，对大自然本身所缔造的美的表现也只是皮毛。站在你这样的女孩面前，我常常感到有无限的失望和气馁。幸好能给我这种感觉的女孩在女性中只是凤毛麟角。再活一天吧，啊，活一天，纯粹是让我感觉自己是一悲剧性的人物，不然出了门看见那些浅薄的俗不可耐的女人满街都是，我又找不着北了。我多活一天对你那么重要，你说的是真话吗？是，就是你说我拦你一天有什么用啊？一个要死的人，你说拦得住吗？说句不那个的话哈，扎脸盆里都能淹死。我只是想从你身上学了点东西。你别以为我是几句话就能改变初衷的人，我是在等待夜幕的降临。明天，我一定让月亮带走我的心。那今晚要是阴天没月亮，就是白昼也不等了。好，照最迷人的样打扮啊，咱俩逛街去，能迷倒多少算多少。晚上一起咱们再吃一顿最后的晚餐。我绝对不喝酒。那我喝。我现在有点相信你那位女同事对你的评价了。甭听她说，她老追我，我不愿意吧，她就四处诽谤，吃不着葡萄就说葡萄是酸的。是吗？是吗？这篇稿子吧，写的基本上还是不错的，嗯，主题还是挺明确，就是啰嗦。好嘞，有人说这篇吧，就应该改一下。哎哎哎，记得带着糖酒瓶子，尝。好好好好，咱晚上见啊。哎，都通知齐了。行了，都会个三拳两脚的。哎，你没跟他们说啊？别等真的。说了。嗯。哎。可你老早就说李东宝欠揍，这回不是正好替你出口气吗？嗨，我那不是平常开开玩笑吗？要真打坏了，我一人不得干俩人的活儿。哎呦，都中午了。刘华，一转眼十二点了，哎，打饭去吧。我不饿，你去打吧。我们准备在第四期。这李东宝在干嘛呢？那小红够精的。八成人家俩人啊已经是领结婚证书去了。小红可不是那种见异思迁的小女孩啊。李东宝是谁呢？那嘴把死人都能给说活了。嘿嘿嘿，你该干嘛干嘛去好不好？打饭去，别在这气我啊。揪心了是不是？
这才想起人李东宝的好处来了啊！平常你干嘛老抻着人家？哼！哎，刘子姐，老刘，吃饭。哎，好。那在我们这儿凑合吃点吧。哎，吃饭的时候还可以接着谈。哎，好。生活的关怀，期待你的笑容。人子的结构就是相互制衡。走进我的世界，你似乎在陌生。人类的面孔就是爱的表情。啊谁都客气，人呢不能让人欺负，可也不能欺负人。哎，你们给我好好记住这句话啊。嗯，当然今儿除外啊。大哥您放心，听话听话。有一次我跟葛编辑到一家连招待员都是外国人的西餐厅吃饭。葛编辑是不是特爱吃西餐？其实吧，吃两片面包就行，他主要是喜欢那特较劲的情调。这一个洋招待递给我们一个瓶上印度玫瑰花的一菜谱，翻开一看吧，这是法文。法文，我就在那菜谱的最后一篇随便点了四个最便宜的菜。那洋招待特礼貌，向我们欠身走了。我记得当时葛编辑还说了一句 Thank you， 谢谢你的意思。我知道。可是过了一多小时吧，那洋招待咱们桌前面过去好几次，给旁边桌上人菜都上齐了，也没咱们这茬。后来我实在是愤怒了，就拿着记者证，我找他们中方经理，我告着洋伙计状。那经理就来了，把给我们开票的洋伙计叫来，说了这法语。后来笑眯眯的跟我们说啊，说您要的那个，我们已经给你们上了。你们不是什么也没有吗？是啊，葛编辑也给我作证说确实没上啊。后来那个经理来了说，您要的是不是这四个菜？我说没错啊，是这个。他说您呢要的是四首爱情歌曲，都已经给您播放了。哈哈这小妞乐的还真开心嘿。嗯嗯，
你瞧，哥几个，来，长得够差的，你长得跟花似的啊！你这不招哥哥吗？你干嘛？招我干嘛？哥哥看上你了，喝点吧，喝醉了，哥哥背你回去啊！你给我松开！说他妈谁呢你？看这意思，这位兄弟是要挡横灭梁。先别动手，先听听这小妞的意思。你要是心疼你的秦哥哥呀，就跟我们走。我要是不答应呢？那好办呢，就让他们小哥几个出出气吧。真精大，你是个挺坚强的人。嗯，不用擦了，一会儿洗洗就行了。还不是为了你呀、啊？要是换葛玲，早让他们给领走了。你为我挨了这么顿毒打，你就不觉得冤吗？打一顿怕什么的？就是为你去死也在所不惜。你对我真好。何止是好啊，我在时时刻刻准备着。干嘛？和你相继离开人间，任青春年华毁于一旦。 你是说我死以后你要接踵而去？你信不过我。别，我说过我不拉垫背的。要是我心甘情愿呢？那不合情理，我不能同意你这样做。可是月亮一下去，我宁可偷生换回你的生命。你说的是真的？要是你是那样做的话，那我就用我的死换回你的命。我看看这说明书。别开玩笑了，像你这样的人是不会有轻生念头的。我去烧壶水，你洗干净了回家吧。
说过我要用我的死换回你的命，这回你相信了吧？可是我已经救不了你了，快，这药性很大，你快躺在床上。那你呢？我切冬娜。你说话不算数，你。可是我说过，你要是不死的话，我就放弃自杀的主意。你已经为我服毒了，我还能活吗？不，如果你答应我，咱们可以上医院。说明书上写着不加水，药劲起不来，马上吸胃还有救。你还有救？快，我什么都答应你，咱们上医院。你们这附近有医院吗？304医院就在我家附近。哦，快走。嗯，老婆，我上厕所。小心发作。杀死是酒味。我喝的就是酒。你骗我。晕死我了，再洗胃我实在是受不了，我先招了吧。今天晚上打我的人也是我一手安排的，我不想让你死，你是个好姑娘。给，别再折腾自己了，我答应你们不再变卦了。我得赶紧躺一下，晕死我了。你不会生气吧？两瓶酒跟死一回差不多，我们实在想不出更好的办法。你别说了，把我从死亡线上拉回来的不是你的方法，而是你的心。你可别让我白受了这份罪啊。一定。你知道我最喜欢的是哪一天吗？不知道。我第一次见到高老师的那一天。你知道我最不喜欢的是哪一天吗？不知道，我晕。今天，今天你几乎让我忘了他。全都天衣无缝，按照预想的计划进行。那么说啊，现在李登宝已经躺在医院里了，说不定躺在刘小红家了。嗯，后边的事我不知道啊。哎，医院归刘叔叔跟牛大姐负责呀、啊。我现在不能让刘小红见着我，他把我活吃了的心都有。哎，老陈，昨天我回去以后啊，好好的反思了一下，您猜怎么着？越想我是越害怕。怎么了？您说我怎么装流氓就装得那么像？哎，您说是不是这环境温度一合适，我这人就容易退化变质呢？不是，你这是为了工作啊，别背思想包袱。你看，像那演那个松井的、张军长的，还有南霸天的那些老演员，你能说人家不是优秀的文艺工作者？哎，老陈，他们是形似，而于德利呢是神似，神形兼备。这样就更危险。就是，不，您说我掌握知识学习，为什么呀？我不就惦着把我自个儿混到好人里头吗？哎，可惜不留神在坏人里头冒尖，不行，我还得加强啊自身的思想改造。哎，老刘，哎，李东宝呢？哎，咱这肠子是不是都洗成透明的了？哎呦，甭提了，他根本就没去啊！去，哎呀，我在医院的急诊室里头啊，干等了他一宿。现在牛大姐在那儿盯着呢，我回来问问呢。她上哪儿去呢？哎，她也没来上班啊。没有，没有。那她上哪儿？哎，葛玲啊，你和于德利赶紧到刘小红家去看看，别发生什么意外。哎，还能有什么意外啊？李东宝肯定借工作之便，监守自盗。现在啊，他正在大街上搀着新媳妇儿，
买喜糖呢。啊，去去去，你们还是去看看吧。啊，哎，如果是他把刘小红救了，又解决了他自身的一个大龄未婚的难题，这不是因祸得福吗？哎，是不是？就是。对。哎，葛玲，麻溜走吧，走吧，去瞧去吧。去晚了回来，旅行结婚连送都赶不上，快。他现在不但乐成什么样，我真不愿意看见他那副浅薄的嘴脸。哼，走。也曾记得一种缘分。哎，东宝，小红脱鞋了吗？谁能与我同？你瞅他那傲劲儿，连人都不理了，肯定跟小红成了。不可能，要成了的话，他不可能唱这歌，他肯定是左手一只鸡呀，右手一只鸭呀什么的。那咱们问问他去。他确实保证不再寻短见了？不会了。何以见得呀？我刚刚送他上火车。怎么走了？他没把感情转移到你这儿来？他说这个城市让他太伤心，说到他父母那儿待些日子。嗯。哦，他没爱上你。他说我这人好吧，倒是真好，也衷心表示要感谢我这份情谊。而他说跟我这种诡计多端的人在一块生活心里不踏实，怕我哪天给他卖了他都不知道，说要是当个大哥哥终身给他出主意倒挺好。你没喝滴啥死啊？喝了。那怎么没上医院去啊？喝得太猛，酒劲上来太快，没出门就全招了。哎呀别问了，人心里特难受你们就看不出来啊。得，你爱上他了。不瞒你们说，我一闭上眼就全是他。真正的失恋，失恋你们懂吗？你是不是也不想活了？一点勇气都没了，钻牛角尖里去了。除非有人替我转移感情，否则吧。我们谁也不会劝你的。你实在想不通啊，你就去死吧。在遗体告别的时候，我们替刘小红送你一个花圈。你去吧，让我们也体会一次啊，化悲痛为力量的心情。您呢？您也像他们似的不拉我一把？组织上完全相信你是个拿得起放得下的好同志，你不会发生意外的。哎呦，我得赶快给刘大姐打个电话，别让她在医院傻等。哎，是啊。哎，东宝，热线接吗？接，接。喂，我是知音大姐，你有什么问题？我们原来啊都是成群结伙的去跟外商谈判，可今儿下午呢，领导安排我一个人去跟一帮日本人谈判，听说其中啊还有原来的关东军，我这心里啊有点没底儿。哦，哎，你容我考虑一下啊，我的记哥那小本在你那儿吧。哦，在我这儿呢。哦，第几篇？第四篇，四篇。您听着啊，采珠人如果被海中的怪物吓住，怎么能够得到名贵的珍珠呢？您这是抄的吧？他知道我是抄的。哈哈哈哈哈哈。